上面宪法的一部分。客家新闻某某鸟新竹报道。客家年尾消息为客家少界，为了传承客家母语，苗栗人最界线上起方式改良传统习惯的教学模式，结合苗族字眼、同化了通章，自家变教育，提升学生的学习坚持，让小朋友欢喜的学母语文化。汉语版的童谣向下期教育，线上带领小朋友有唱有跳，小朋友看起来特别欢喜。除了汉语带通唱，线上还有苗族字眼，其他边汉语教案，用些游戏为学生的开催讲学。讲错。三呢？我在唱歌，我在线上边要教的就跳舞，都上好教。推广汉语教学运动超过15年的线上，期望成功其实母语教学，就是多念、多听、多讲，用游戏的方式唔但想做嚟提升成人的学习的兴趣，咪做嚟老初上的上跳、音效，用正方法的方式来教成人的。客家话咪叫按做健谈健讲，叫伊迄做随叫意思，就是客家话的，就是我在客家话嘅教学都好我一个想法。看到学生的上课时间，免费使用期望神就得到动态的鼓励，其特别的教学方式，学生的上课无压力，学习方面行较简单。客家新闻用音乐苗栗报道。